thoughts of you dance on my mind， 心无旁骛的依赖，用尽力气相爱。 This moment is crystal clear。 谈恋爱要那么拥挤吗？我教你玩，应该是我梦教你玩。他嫌我倒了。要不自己玩吧，要不然还让我别说话。要不还是打车吧。那这的地址。是谁分开的？你觉得呢？是你不一定吧？你弹开了呀？我弹的吗？你看看，是下来的，是你弹的？不是。神经啊！你管得着吗？你知道我为什么泼他吗？我不管你什么原因，你为什么要泼他？江颖，江颖，干嘛呀？先泼再说。他泼我脸，你泼他衣服。我怕把他发型弄坏掉，我还得吹。没事。他还得要我们俩什么发型？到我发型了，要泼的。然后，我先泼就泼你。我先跟你和发型谁？就你们讨论一个事。快乐，许愿。又，快乐，哎呦，又，果然是跟我哥一个宿舍的。这辈子再也别唱歌。独特的生日水果。就这么难吃？这辈子不能相信的，就是夏天的草莓。来来，试一下，试一下，来来来嘛，一口来。就这么难吃？轻点儿，轻点儿。本来吹的。哎呦，这个生日好难快乐，他这个都快灭了。刚刚在我视线这边，有一个人把头低下去了。屹立不倒的蜡烛。